尽管7连胜被终结，但新赛季的森林狼仍然是到目前为止让人最出乎意外的球队之一。由于球队核心唐斯本身偏向外线的打法，以及近几年球队的惨淡战绩，即便曾有过巴特勒、贝弗利这些联盟硬汉，但似乎都无法改变森林狼留给人们心目中的刻板印象。自狼王时代结束后，他们最好的成绩就是季后赛首轮。可一切在新赛季似乎都完全不同。在输给太阳之前，他们取得了队史近20年来最长的7连胜。在这当中，卫冕冠军掘金以及东部豪强凯尔特人都是他们的手下败将。那么在他们如此之大的改变背后，蕴藏着的真正原因是什么呢？本期视频我们一起来看。对于森林狼而言，之所以在赛季初期展现出如此强势的竞争力，是因为他们目前在防守端上的出色表现。11场比赛过后，森林狼已经成为了现阶段中联盟防守最好的球队。他们的场均失分只有105.6分，排在联盟第2，仅次于尼克斯。赛季至今，森林狼有4场比赛把对手得分限制在100分以内，其中包括掘金。他们的防守效率为105.7，高居联盟第1。每场比赛可以将对手的命中率限制在43.4%，同样是联盟最佳水平。除此之外，森林狼还能将对手的3分球命中率限制在33.3%，这个水平排在联盟第4。他们在防守端如此恐怖的表现，由3个因素决定。他们分别是阵容中双塔组合撑起的基本盘、丰富的防守资源以及芬奇教练多变的防守策略。上赛季通过大交易得到戈贝尔后，外界普遍认为森林狼的管理层思想上出了问题。在小球盛行的大背景下，他们却要组建一支极为复古的双塔组合。但经历过长期的磨合后，戈贝尔与唐斯的内线组合让森林狼的禁区固若金汤。不同于骑士队的莫布里与阿伦，森林狼的内线双塔身高都在2.1米以上。其中戈贝尔的臂展更是达到了恐怖的2.35米，整体身高与体型都更加占据优势的森林狼双塔，只需要站在罚球线两端附近，就可以轻松覆盖住整个3分线内的防守。当一支3分投射点并没有那么多的球队遇到森林狼时，那么阵地战将会成为他们的梦魇。在与鹈鹕的比赛中，丹尼尔斯与瓦兰进行高位挡拆，尽管后者的挡拆质量非常高，为丹尼尔斯直接创造出一条可以突破到禁区的道路，但此时戈贝尔与唐斯完全罩住禁区的防守。即便戈贝尔没有起跳，但也极大程度上影响了丹尼尔斯的抛投，最后凭借着自己的防守威慑力，成功的完成了这一次防守。内线双塔的基本盘撑起了森林狼在防守端的下限，而在外线防守中，新援康利一直都是一名被低估的防守球员，即便身高只有1.87米，但他有着1.97米的臂展。除此之外，他在场上的防守阅读能力十分出色，基本不会出现低级错误。而内线双塔的存在，让他并不需要在外线防守承担太多的压力，进一步提高了康利的整体防守表现。在与凯尔特人的这个回合当中，比康利体型更大、力量更强的霍勒迪准备强制康利。当博尔津吉斯出现为霍勒迪设立挡拆的迹象时，康利就已经第一时间贴住霍勒迪，提前做好挤过掩护的准备。出色的贴防让霍勒迪不得不将球交给弱侧的塔图姆，后者将球回传给霍勒迪，重新寻找单打的机会。但在霍勒迪接球的一瞬间，康利就已经死死地卡住霍勒迪的右手，逼迫霍勒迪从左路突破。而在左侧踢脚中，唐斯正在伺机而动，最终无法形成1对1单打的霍勒迪只能将球传给布朗。这次进攻回合最终以布朗迎着唐斯的防守出手3分打铁为结束。赛季至今，他的单兵防守效率为102.5，排在联盟第21位，高于凯尔特人的霍勒迪、火箭的迪龙等一众防守悍将。与此同时，爱德华兹作为冉冉升起的新生代球星，是当今联盟中少见的可以在攻防两端都打出亮眼表现的球员。常人无法比拟的身体天赋，再加上极为出色的防守阅读能力，能够支撑他在场上将队的同位置球员牢牢锁住。而麦克丹尼尔斯与里德也都是同位置中相当不错的防守悍将，在面对锋卫线的挡拆时，他们均可以进行换防，并且不会在速度和力量上出现太多劣势。而作为国内球迷熟知的里凯尔，虽然速度缓慢，但本身的防守意识足以弥补移动能力的不足，而出众的身高臂展天赋可以让他在防守端轻松对对手造成干扰。除了本身丰富的防守资源外，球队主教练克里斯芬奇本身也是一名在防守端十分充满想象力的教练。在与凯尔特人的比赛中，芬奇教练曾让里德去与普里查德、杰伦布朗、霍福德这3名不同位置的球员分别进行对位。此外，除了常规的人盯人，各种联防战术也会经常出现在森林狼的比赛当中。多变的防守策略让他们在防守端更有层次性，也更加让对手难以捉摸。当一支球队能够在防守端贡献出高效且稳定的表现时，那么他们的成绩注定不会太差。除了相当出色的防守表现，森林狼在进攻端也寻找到了属于自己的打法。
首先，他们将爱德华兹视为球队的绝对核心，让他负责关键时刻的处理球。今年夏天经历过世界杯的磨练后，爱德华兹在场上对防守的阅读更加出色。作为本身拥有着出众身体天赋的年轻球员，他并不会过于依赖自己的身体，中距离投射已经成为他的杀招之一。其中左侧45度，距离篮筐16到24英尺的位置，爱德华兹在本赛季保持着100%的命中率。但真正让他在本赛季表现提升的是策应能力。赛季至今，爱德华兹场均可以送出生涯新高的5.2次助攻。他的分享球不仅仅局限于常规时间，在关键时刻中，他仍然能够寻找到处于空位的队友。对阵勇士的比赛里，他准确找到左侧底角无人防守的康利，后者命中3分，让球队立于不败之地，让爱德华兹享有无限开火权，确立他为球队核心。这位森林狼设立了一个稳定的基点，不过他们还需要一个人去指引大方向。这名球员是谁呢？唐斯、戈贝尔，并不是，他是森林狼的后卫康利。与拉塞尔不同，康利是一名十分经典的传统1号位，优先为队友做球，控制失误的能力极为出色，场均送出5.1次助攻的同时，场均失误仅有0.6次。本赛季他曾在178分钟的比赛时间里没有1次失误。除此之外，当球队需要人得分时，康利也有自己的进攻绝活。作为一名左手将，他不仅可以完成左手挑篮，还可以用右手完成抛投。3分线内的进攻毫无死角，而如果把范围放在3分线外，他目前拥有着44.4%的3分球命中率，这是他整个职业生涯中的最佳投射水平。此外，本赛季他的投篮命中率以及真实命中率都来到了职业生涯的新高。可以说，来到森林狼之后，康利找到了自己最舒服的进攻节奏与状态。森林狼的进攻在他的梳理下显得十分有序。外线配备充足的火力后，森林狼在内线也寻找到了让双塔组合共存的方法。以往的双塔组合中，需要有一名内线球员可以提出去投篮或者进行策应，而唐斯不仅仅可以负责简单的传导球，他的射程更是来到了3分线外。因此，在双塔同时出现在场上的时间里，并不会让进攻空间变得拥挤。另外，芬奇教练也将非常复古的内传内以及高低位的传统篮球打法带到了森林狼当中。本赛季，他们经常会在下半场让唐斯在高位向戈贝尔吊球，完成配合。再加上这2名球员都可以为外线设立很高质量的挡拆，即便内线单打效果不佳，森林狼也可以通过掩护来进一步创造额外的进攻机会。就目前的情况来看，如果能够保持健康，并且不断的持续进行磨合，森林狼可以凭借着爱德华兹与戈贝尔和唐斯的双塔组合，在本赛季闯出一番天地，成为小球时代的逆行者。那么大家觉得这支森林狼可以在本赛季走多远呢？欢迎把你的想法留在评论区，我们一起讨论。